太阳偏偏天天高高挂，热气缠在身边，怎么都甩不下。出门走两步，满身黏哒哒，好好的心情全都被热化。微风不肯来，云朵也不回家，雪糕刚拆开，转眼就融化，闷得我心烦，小嘴嘟巴巴，三伏天太过分，真的惹人烦啦。温度不停往上爬，热得整个人急哒哒，不想逛街，不想玩耍，只想窝着赖在沙发。我生气了，太讨厌啦！大热天缠着我一刻不放下，妆也花了，心情也差了，谁来哄哄我，我就原谅他。我生气了，委屈巴巴，天天这么燥热，真的受不了啦！空调开好，西瓜备好啦，乖乖陪着我，别再惹我不开心啦。今早被热醒，觉得睡不好呀，夜里闷呼呼，翻来覆去睡不着呀，想出门溜达，又怕太阳晒脸颊，热风一阵阵往我身上胡乱刮，到处都滚烫，一点都不温柔呀。夏天一点都不懂心疼人家，满心小情绪憋在心里面呀，越想越委屈，真的有点生气啦。我真的生气啦，凭什么天天都这么热呀，把我热得浑身黏糊糊的，妆也花了，心情也糟。